想要一个迷你小音箱，又怕音效不好，但是你没有看到这一款索爱 S35 迷你小音箱，它就是小小的体积也能有大大的效果。经过一代又一代的变革，咱们终于迎来了第四代产品，这个就超级厉害了。定制的顶部导音锥结构采用52毫米如此铁喇叭，做到了更大的腔体、更大功率，还拥有48毫米独立低音振膜，可以达到360度全景环绕音质，高音饱满，中音清澈，低音超震撼，声音好的简直不像一个迷你小音箱。支持4种播放途径，可以插U 盘、内存卡、音频线或连蓝牙播放音乐，还有显示屏和收音机以及耳机输出的功能，真正做到了超高性能配置，需求面面俱到。那2200毫安的电池充一次电可以续航20个小时，不仅可以听音乐，还可以人机互动，支持一键语音点歌，还可以给小朋友讲故事。它是索爱自主原创设计的球形小音箱，秉承经典及永恒理念，外观圆润、简约大方，怎么看都赏心悦目。想要小音箱又想要好音质，你想要的宝藏迷你低音炮就是它。大家好，我是应采儿，很高兴成为索爱品牌大使。索爱为音乐而生，国货之光，索爱领导，发掘大湾区宝藏国货。